泰诺对乙酰氨基酚通常用于缓解疼痛和退烧，它适用于暂时缓解与头痛、肌肉酸痛、背痛、牙痛、月经来潮和普通感冒等疾病相关的轻微疼痛。此外，它经常用于减少与各种疾病相关的发烧。泰诺有多种剂型，包括片剂、胶囊、一体悬浮液和咀嚼片，适合不同年龄和喜好的人使用和方便。成人对乙酰氨基酚泰诺的活性成分的最大建议每日剂量为4000毫克4克。超过此剂量会增加肝损伤的风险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许多非处方药和处方药中都含有对乙酰氨基酚，因此必须检查您正在服用的所有药物的标签，以确保您不会无意中超过建议剂量。此外，对于患有某些疾病或经常饮酒的人，最大建议剂量可能会较低，最好咨询医疗保健专业人士，以获得有关药物使用和剂量的个人化建议。泰诺对乙酰氨基酚过量可因有毒代谢物 N 乙烯基对苯醌亚胺 NAPTI 的累积而导致肝毒性。正常情况下，肝脏可以安全地代谢对乙酰氨基酚，但在服用过量的情况下， NAPTI 的产生会压倒肝脏的解毒机制，导致肝脏损伤和衰竭。对乙酰氨基酚过量的解毒剂是 N 乙烯半胱氨酸 NAC。NAC 的作用是补充肝脏中耗尽的谷胱甘肽水平。谷胱甘肽是一种重要的抗氧化剂，有助于中和 NAPTI 的毒性作用。透过恢复谷胱甘肽水平， NAC 有助于预防或减少对乙酰氨基酚过量引起的肝损伤。如果有人过量服用泰诺或出现对乙酰氨基酚中毒症状，必须立即就医。理想情况下， NAC 治疗应在摄取后8到10小时内开始，这样才能最有效，但即使稍后服用，它仍然可以带来好处。 NAC 可以口服或静脉注射，这取决于用药过量的严重程度和个人状况。及时的医疗介入对于最佳结果至关重要。泰诺对乙酰氨基酚通常用于缓解疼痛和退烧，它适用于暂时缓解与头痛、肌肉酸痛、背痛、牙痛、月经来潮和普通感冒等疾病相关的轻微疼痛。此外，它经常用于减少与各种疾病相关的发烧。泰诺有多种剂型，包括片剂、胶囊、一体悬浮液和咀嚼片，适合不同年龄和喜好的人使用和方便。成人对乙酰氨基酚泰诺的活性成分的最大建议每日剂量为4000毫克4克。超过此剂量会增加肝损伤的风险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许多非处方药和处方药中都含有对乙酰氨基酚，因此必须检查您正在服用的所有药物的标签，以确保您不会无意中超过建议剂量。此外，对于患有某些疾病或经常饮酒的人，最大建议剂量可能会较低。最好咨询医疗保健专业人士，以获得有关药物使用和剂量的个人化建议。泰诺对乙酰氨基酚过量可因有毒代谢物 N 乙烯基对苯醌亚胺 NAPTI 的累积而导致肝毒性。正常情况下，肝脏可以安全地代谢对乙酰氨基酚，但在服用过量的情况下， NAPTI 的产生会压倒肝脏的解毒机制，导致肝脏损伤和衰竭。对乙酰氨基酚过量的解毒剂是 N 乙烯半胱氨酸 NAC。NAC 的作用是补充肝脏中耗尽的谷胱甘肽水平。谷胱甘肽是一种重要的抗氧化剂，
有助于中和 NAPKI 的毒性作用。透过恢复谷胱甘肽水平， NAC 有助于预防或减少对乙烯氨基酚过量引起的肝损伤。如果有人过量服用泰诺或出现对乙烯氨基酚中毒症状，必须立即就医。理想情况下， NAC 治疗应在摄取后8到10小时内开始，这样才能最有效，但即使稍后服用，它仍然可以带来好处。 NAC 可以口服或静脉注射，这取决于用药过量的严重程度和个人状况。及时的医疗介入对于最佳结果至关重要。泰诺对乙烯氨基酚通常用于缓解疼痛和退烧，它适用于暂时缓解与头痛、肌肉酸痛、背痛、牙痛、月经来潮和普通感冒等疾病相关的轻微疼痛。此外，它经常用于减少与各种疾病相关的发烧。泰诺有多种剂型，包括片剂、胶囊、一体悬浮液和咀嚼片，适合不同年龄和喜好的人使用和方便。成人对乙烯氨基酚泰诺的活性成分的最大建议每日剂量为4000毫克4克。超过此剂量会增加肝损伤的风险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许多非处方药和处方药中都含有对乙烯氨基酚，因此必须检查您正在服用的所有药物的标签，以确保您不会无意中超过建议剂量。此外，对于患有某些疾病或经常饮酒的人，最大建议剂量可能会较低。最好咨询医疗保健专业人士，以获得有关药物使用和剂量的个人化建议。泰诺对乙烯氨基酚过量可因有毒代谢物 N 乙烯基对苯醌亚胺 NAPKI 的累积而导致肝毒性。正常情况下，肝脏可以安全地代谢对乙烯氨基酚，但在服用过量的情况下， NAPKI 的产生会压倒肝脏的解毒机制，导致肝脏损伤和衰竭。对乙烯氨基酚过量的解毒剂是 N 乙烯半胱氨酸 NAC。 NAC 的作用是补充肝脏中耗尽的谷胱甘肽水平。谷胱甘肽是一种重要的抗氧化剂，有助于中和 NAPKI 的毒性作用。透过恢复谷胱甘肽水平， NAC 有助于预防或减少对乙烯氨基酚过量引起的肝损伤。如果有人过量服用泰诺或出现对乙烯氨基酚中毒症状，必须立即就医。理想情况下， NAC 治疗应在摄取后8到10小时内开始，这样才能最有效，但即使稍后服用，它仍然可以带来好处。 NAC 可以口服或静脉注射，这取决于用药过量的严重程度和个人状况。及时的医疗介入对于最佳结果至关重要。